是输给孤独烟雨大比丘中，千月伴无誓言去。佛口长老舍泪从石塞风，我是万亿佛日土。有世界梅花结了，一头有佛好阿弥陀，今天在说法舍利佛。弥陀佛不名为极乐，因我众生无有众福，但受许乐不名极乐。极乐国土七真兰多瑞，七真罗网七真行书，假使是否走之围绕，是故被国名为极乐。弥陀光佛常作天乐，望尽为地昼夜流逝。于天满多罗华，一土众生常以清淡各一个声中妙化，供养他方释马一佛，即是虚幻到崩溃。凡是平常舍利极乐国土，成就如是功德庄严。北国常有种种奇妙杂色之牛，八嘴红雀引入水里，家里凭着功名之牛，是蜀中牛。昼夜流逝出和雅音，体音言成无根无力，气无体分八圣道分，如是等法，体土众生闻是因以假戏念佛念法念僧。北佛何故号阿弥陀舍利弗？北佛光明无量，就是放光，无所障碍，是故号为阿弥陀。有舍利佛，北佛寿命体体人民，无量无边阿僧祇劫，故名阿弥陀。极乐国土土生生者，皆是阿弥八智，其中多有一生不出，其数甚多，非是算数所能知之，当可以无量无边阿僧祇说舍利弗。众生闻者应当发愿，愿生彼国，所以者何？得与如是诸上善人俱会一处舍利弗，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的生彼国舍利弗。若有善男子善女人，会说阿弥陀佛真知名号。若一人，若二人，若三人，若四人，若五人，若六人，若七人，一生不乱，一人能命中是阿弥陀佛于诸生中现，在几千世人中是心不颠倒，积德旺盛，阿弥陀佛极乐国土。西方世界有无量寿佛，无量上佛，无量当佛，大光佛，大明佛，宝生佛，金光佛，如是等恒河沙数数佛，各于其国出光成世上，遍覆3000代千世界，说生世言，如等众生。当时是称赞不可思议空的一切诸佛所护念经，是诸圣男子圣女人，皆为一切虚佛之所护念，皆得不退转于阿的多罗三女三菩提。愿有人以法愿，请法愿，当法愿，永生阿弥陀